我是真的没想到，把猪肉放到啤酒里泡一泡，出锅竟然是广式茶餐厅里桌桌必点的招牌菜，老人孩子都爱吃。这么大一块梅花肉才8块，先把它切成1厘米左右厚的薄片。猪肉嫩滑的关键就是放啤酒里浸泡10分钟，啤酒里的酶可以改变肉的结构，从而软化肉质，还可以去除腥味。放入葱姜，好吃的关键是这个李锦记的秘制叉烧酱，未添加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家里有老人孩子的可以放心吃，用我性感的小手抓匀腌制30分钟。锅中油热，把腌好的肉放入锅里，开小火慢慢煎，煎至两面金黄，把剩余的料汁也倒进去，再加1碗我家的清水，扣盖小火焖30分钟，大火收浓汤汁，美味的叉烧就出锅了。稍微放凉后再切成薄片，摆好放入盘中，淋上叉烧汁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叉烧味道比店里的还要好吃，你也赶紧试试吧。